怎么会有这么热的天啊？热死了，太阳是吧？你看看这个温度，哎呦，星星也这里好热啊！你们快回去，快回去，快去空调房里，快走，快走，去看看阿波罗。走走走，阿波罗，阿波罗，你还好吗？啊，你这怎么画在地上不动了？不是，你动一下呀。还活着吗？哦，还活着，还活着，吓死我了。睡觉呢，是不是有点热啊？我感觉再热1度你就要嗝屁了，是不是？哎，别，阿波罗，别，哎，你怎么了？动一动，罗，快动一动，还好吗？啊，还好吗？看看我手上，哦，还会动的，哦，还好，这可把我担心坏了。哎，这么热的天，你是不是想游泳啦？那今天就带你游泳好不好？别把我罗罗给热中暑了。我们去水里头凉快吧。你也该游泳减肥了。即刻出发。天空的雾来得漫不经心，河水像油画一样安静。和平鸽慵懒步伐压着云，心偷偷的放晴。祈祷你像英勇的禁卫军，动也不动地守护爱情。你在回忆里留下的脚印，是我爱的风景。下车勘探一下地形。哎呀，他下去看了，等一下选一个地方我们去游好不好？他去下面挑那个，他去挑了，等一下我们就下去好不好？人呢？他等一下就上来了啊，等会儿就上来了。他回来了。这块附近挺不错，阿波罗也很满意。阿波罗这边，罗罗。阿波罗，来这边，罗罗来，罗罗来。很棒，罗罗好棒哦！哇塞，好厉害啊你，这么棒啊！今年比去年厉害，再游一圈不？啊，我们再游一圈，很棒啊你啊今天。哎，这，罗罗来，罗罗来。罗罗来了，大航母来了，阿波罗和航母完美相遇。坐船了。你跟他一起游吗？他自己游了。他想自己游了。来，哇，来，阿波罗，手动调整航母。罗罗来，罗，哇！哎呦！阿波罗这边，罗罗来这儿，罗罗来，阿波罗那边上来了。这么漂亮的啊！跟狗一样大了啊！对，跟狗一样大了。坐在地上，坐在这个上面，他屁股很烫的。啊，很烫的。回去了啊，擦一下回去了。这样是好。再给屁屁降温。回家啦，小宝。真棒啊，罗罗今天游的真棒。来鼓励一下吧。哎呀，帅，真棒！帅，接一下吧。哇，帅！罗罗回家啦。太阳，我们罗宝今天可是很棒的，你又哈他。你看看你又哈他，罗宝都会游泳了，你会什么？嫉妒啊，这就是赤裸裸的嫉妒。星星肯定又不认识他了。你看看，
又这样子，都被你骂跑了。太阳他们那是嫉妒你，知不知道？嫉妒我们能带你出去玩。他们那些小胆子小的猫，那都没有资格出去玩嘞。像不像那个卡皮巴拉？卡皮巴罗新物种啊！哈哈，好了，吹干就好了啊。